再讲，我们来证明一下交半径的公式。什么叫做交半径？这个动点 P 到两个交点的距离叫做交半径。所以说交半径有两个，一个是 P 到 F' 的距离，一个是 P 到 F 的距离。OK， 交半径的公式，事实上我们在上一讲就已经讲过了。但是为了那些单独看这一讲的同学，我们再重新推导一次。假如说我们现在有椭圆的标准式，然后呢，我们由标准式我们要改写成为这个样子，因为 a 比 b 要大 ，a 平方比 b 平方要大，所以说 a 平方 b 平方它们之间会有个差值。我让这个差值等于是 c 平方，所以说 b 平方就等于是 a 平方减到 c 平方 ，OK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分母全部提上来之后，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好，现在什么叫做交半径 ？Pf 就是交半径 ，Pf prime 也是交半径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 Pf 这个线段的长度它是什么？因为 f 它的坐标是什么？它的坐标就是 c0，所以说 Pf 它的距离就是根号的 x 减 c 平方加上 y 平方，会等于是 a 分之一乘上这个东西。为什么前面是 a 分之一？因为这边是 y 平方。这边是 a 平方乘上 y 平方，所以如果说我们要把这一项带到这边来的话，前面就要加一个 a 分之一，然后呢，里面就会变成 a 平方乘上 y 平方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一项直接带进来。OK， 带进来之后，它会变成什么东西？展开之后，这一串会变成这一串，这一串用前面的东西代入会变成这一串。好，现在请注意，这一项直接移到这边来，然后呢 ，a 平方乘上 a 平方就变成 x 次方，然后呢，这边有个负负得正的 c 平方 x 平方，其他东西全部相加掉了。这项和这项乘上这项相加掉，这项是和这项乘上这项相加掉，所以说它最后就变成这样子。这个东西又可以改写成为这个样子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根号拆掉，就可以写成绝对值。现在我们来研究一下 a 平方和 cx 的大小。我们知道 a 平方一定是正数 ，OK。然后呢 ，a 又比 c 要大，因为 a 是这一段 ，c 是这一段，所以说 a 比 c 要大。然后 x 呢 ，x 它的变化范围是什么 ？x 的变化范围是从正 a 到负 a， 所以不管 x 再怎么变化 ，a 平方一定都会比 cx 要大 ，OK。所以说在这种状况之下，我们可以直接把绝对值拿掉，就可以写成什么呢？就可以写成 a 减到 a 分之 cx。这段长度是什么？这段长度就是 Pf 的长度，也就是说，如果说这个是动点的话，这个动点 P 到这个 F 的长度就是这一段的长度，这个就是交半径的公式。有椭圆的定义，我们知道说 Pf 加上 Pf prime 会等于是 2a， 所以如果我们知道 Pf 的话，我们就一定知道说 Pf prime 就是什么呢？就是 a 加上 a 分之 cx，OK， 或者是我们也可以用之前的方法再重新推导过一遍，我们也可以得到 Pf prime 会等于是 a 加上 a 分之 cx， 两种方法都可以。但是呢，这两个东西就是交半径的公式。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个讲座的内容，我们这个讲座的内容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